在山东龙口的海边，65平全精装的两居室，带一个将近40平米的大露台。我们可以看一下哈，步梯3层，大家猜一猜哈，能卖多少钱呢？这里是山东省龙口市东海旅游度假区玉海湾小区，步梯的3层，全新的装修，新换的防盗密码门，我们可以看一下哈。一梯2户南北通透，建筑面积呢是65个平方。非常经典的一个南北通透的两居室，全屋呢精装修。一进门呢是一个小门厅的位置，咱们可以作为一个小餐厅的位置哈。咱们的左手边为北，北边呢是一个次卧，我们可以看一下哈。次卧呢是打了榻榻米和一整面墙的壁柜，储物空间非常的充足。右手边为南，南边呢就是一个小客厅，客厅的南侧呢有一个阳台，阳台出去之后就是咱们视频开头所看到的那个大露台。这个露台呢足足有小40个平方，我们可以看一下哈。黑色的呢是全新做的这个防水，非常漂亮的这个露台，咱们可以做个烧烤啊 BBQ 啊，是不是约上3、5好友，家里边有这么个露台真是太漂亮太舒服了。我们可以看一下哈，这是隔壁邻居的一个露台，做了一个阳光房。露台呢也有上下水。接下来呢，咱们再去房子里继续看一下哈。穿过阳台，小客厅，非常温馨简约的一个装饰风格。屋里呢是铺的木地板。南边主卧室，我们可以看一下，主卧室也是打了这种非常精致的榻榻米，也是有一组衣柜的。储物空间呢，房子虽然小，但是储物空间非常的强大。挑台外边呢就是咱们的自家露台，非常难得的一个房子。中间呢是卫生间，我们可以看一下哈。虽然房子的面积不大，但是卫生间的空间一点也不小。这是淋浴的位置。卫生间带窗，全明户型。卫生间的北侧呢，就是咱们的厨房，我们可以看一下，这个厨房是一个长方形的，空间也是非常的充足。烟机、灶具、燃气热水器、水盆，楼下呢都是免费的停车位。小区内部的这个整体环境也是非常不错的，距离海边的直线距离呢是在800米左右。玉海湾呢是属于咱们度假区西部这边，相对来说哈，周围的商业能少一点，这是唯一的一个缺点吧哈。但是如果说你有一个交通工具的话哈，住在这里简直是性价比很高的。这套房呢现在全屋咱们能看到的这些东西哈，都是包括在内的，总房款22个 W。如果说有感兴趣的朋友呢，可以在视频下方给我留言，有没有喜欢这个露台的哈？一般这样的露台只有1楼带花园的房子能够拥有，1楼带花园的房子呢也是比较贵的。现如今呢，咱们3楼的价格就能拥有一个这样的大露台，非常难得。这是洗衣机上下水这个位置都已经给改好，给预留好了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记得点赞、关注、加评论，咱们下期见，拜拜。